湖北农村的一天，看看今天给咱爸做了点啥。还有点无心操的玩儿。姐，快点快点！哎呦，我找一个都找到了。这3人找到一个都找到没事的。塞软劲的跑1个小时嘛，找到广州苗儿，但是我好像找到无心草了，快点过来苗儿哎！找到这个没事一人，屋里人也不起这就是的。哪个非不起呀？只是你得喜欢在屋里泡芙喝。我觉得2瓣无心草极好吃的，可以搞到饱其实。这都是小盐的好的。这是以前煮起的啊，给煮起的，现在都起的都是。你得莫非四川人民第一个不服气？我反正湖北人没人起的。还真长得奇巧的，就像长到个石头缝里头。搞个都是散的嘛，不然听人和窝过了，没还给人笑哈。快了，你最后一餐都不在这吃完回去。好多根，这是我一生呀。搞完练完，我不在这起啊，我回去了。老人在养的那姐，起2哥们儿鼻子比骆驼咧得起扫就回去。换个篮子到河里去洗一下。有没有人能同时接受臭豆腐、螺蛳粉、榴莲还有这个折耳根、香菜的？这几样我超喜欢。你看，这是今天挖到最根的一场的折耳根。洗好的折耳根，咱们给它切小一点。拍一点蒜，切点小米饭。还有葱花，一点热量，生抽，那香油来一点。你上岗了不？你常见那个屋里没得好吃的。你这逃得去了，你好能吃的哦。2瓣的呀2瓣哟。其实我没吃过。没吃过，你才其实。哎呀，是点小盐嘛。小盐的。你试试这无心草，2瓣的是不是没吃过的？这儿。我去搞不然熬了个来不？来熬了来不？是。你吃点儿你哎，没吃过。还是不？还有点无心操的玩儿。肯定的。锅门我这种真不吃。我感觉还好吧，的折耳根。这有点腥。对屋的，屋里休息，真的不得吃啊，不得吃啊。我不得人接近了，不在屋里去，他也不得去。